从今年6月1号起，公共交通乘客必须要使用加入了新易通 Simply Go 功能的储值新易通卡和万捷通卡才能够支付车资。优惠车资卡的用户包括年长者、学生、残障者和就业优惠车资计划受益者，将不受这个调整的影响。陆路交通管理局在文稿中指出，这项改变是我国公共交通系统过渡到新易通系统的一部分。目前有大约2/3的成人车资票价是以新易通卡或银行卡支付的。持卡人可随时查阅车资记录，使用手机为车资卡充值，以及远程屏蔽遗失的车资卡，以防他人用来进行未经授权的交易。随着更多人使用新易通的支付方式，加上传统储值卡的使用寿命即将到期，当局决定最迟在6月1号让所有成人乘客全面过渡到新易通平台。大多数已在使用新易通卡的成人搭客和优惠月票用户将不受影响。目前仍在使用传统储值易通卡的乘客，可到任何一台售票机、新易通售票处或票务服务中心提升车资卡。至于万捷通卡的用户，则可免费换取万捷预付卡。文稿也指出，这两种卡仍具备其他的用途，包括支付公路电子收费和停车费。